气如果比较不顺啊，常常会气喘、咳嗽。拇指的指甲这样搓，你的气会比较顺。中指腹这个地方，就指甲把它搓一搓，也会降血压哦，还消除紧张为止。就是说我现在心神不宁，做什么事情没有精神啦，有空就这样搓一搓，两个手指尾，指甲会比较粗的，一般都是循环比较差的，常常睡眠不足，常常脾胃虚还有睡不好的人，所以我们常常去这样按摩，对我们这些都有帮助。